谢。好了，来跟我们分享一下，大家就请你分享。刚好电脑没在。我是在2008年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不能小便，所以到了医院去检查以后，发现我中了这个前列腺，英文的这个 prostate cancer， 然后在医院住了差不多一个多月，吃医生那个药，吃了然后医生说讲。看情形怎么样，还没有不能确定。说、so, 那时候，哎，我的女儿就是很紧张，到处找这种药来给我吃。啊，说、so, 然后他找第一次找到另外一种药，吃了有影响，可是没不大进步了。然后艾丽就找到这个research。他知道叫我吃，我说这种药吃下去只有果子汁罢了，都不大有影响的，我就慢慢不想吃，而且艾丽一直叫我吃，我就讲我吃了，现在没有吃，骗他就这样。然后艾丽就回从澳洲又回来了，然后他说我现在要你吃，在我面前你吃，在这种情境之下就没有办法，看他这么教训，不得已了就吃了，吃，开始吃的时候一个月吃三包，早中晚，吃了差不多一年多，吃了差不多6个月，下去医院检查，开始我中的时候我的PSA 啊，它有一个 point 的了，那时候是58.5 point。吃了6个月以后，我从58.5倍，它是直接下到3.8。这样就很有信心了，所以一直吃了每6个月一检查，就3.8就下到1.8，1.8又再检查，就下到1.2。现在是0.63。医生讲平常人的身体里面也有这个细胞，从0到4。正常的0到4。我现在就零点六三。哇。